在热闹的舞龙舞狮精彩表演下，南投县105年劳工运动大会正式在南投高中盛大举行。而这场南投县劳工运动大会，目前也是全台唯一举行劳工运动大会的县市，共吸引39支队伍近1000名选手报名参赛。县长也表示，欢迎未来有更多的厂商能踊跃报名参与此盛会。民国82年。服务南投县所有寺庙及从事各种宗教相关活动的劳工为宗旨，希望这一次能有亮丽的成绩表现。这个劳工运动大会啊，也是60周年的哈，运动大会啊，今年呐、来参加的运动大会有39个单位，有1000多人啊，运动选手来参加。那么今天呢、让我们最高兴的，除了工会之外啊。还有我们南岗工业区的一些工厂哦，也都派代表来参与哦。啊，运动会啊是劳工的运动会，我们都是希望欢迎啊更多的厂商啊来参加这个盛事哈。啊，越参加越多的，表示啊我们总工会的号召力越强的越强啊。所以在我们的廖总会长的这个领导指引之下呢，今年的运动会也办得非常的成功。那么运动会啊，主要就是哈。要响应啊，我们全县民啊，平时要多运动。那么有运动啊，身体才会健康。那么身体健康啊，家庭才会幸福啊。所以我们啊，我在这边呼吁我们所有的南投县民哦、我们都希望啊，大家养成一个早睡早起哦，啊，早上啊起来多运动哦，对身体健康一定有帮助的哦。啊，尤其大家每天这么的辛劳啊，如果一天啊没有找适当的时间来做运动啊，对身体的健康啊一定啊有伤害的哦。所以要多运动啊，绝对能够帮助身体的健康啊，希望大家共同来响应。举办活动主要目的是为了鼓励劳工朋友积极从事正当休闲活动及规律运动，而此次的劳工运动大会规模是历年来最大，除了各工会和事业单位，还有许多企业组队参加，让这个全国唯一的劳工运动大会更别具意义。我们南投县总工会举办这个运动大会前60周年庆哈，各队组成的队伍真正的庞大，因为全省啊，总工会啊，只有南投县在办这个工会这个运动大会，是吧？承蒙我们南投县长林明珍县长，还有我们林处长大力的支持，啊，以劳动部的支持下，我们每年办得都很成功，啊，所以呢，今日咱馆长冇讲，这个、场面是60几年来，今办这个场面上大，或者运动员大家出来选手出来了。啊，大家当出来遮，与老朋友去见面着，大家请安问候一下。啊，这运动大家提着奖品，提着奖，哦，大家嘛真欢喜。所以这个活动足好，所以南投观众工会咧，凭着这个运动的精神咧，啊，每年拢会办一摆这个运动会。所以这运动会，这个大力的支持之下，有咱馆长哦，拢足热心的搞支持之下，所以讲办了足成功的，所以希望这个。继续当年来个办嘞，哦，即劳工，哎，有即运动，足好个运动，吼、哦，啊，直接感谢着咱所有个今日来参与个即运动员、企业理事长、工会理事长者，大家足感谢因今日大力支持，阮总工会今日办即活动，办到遮成功，遮大场个场面遮大，予大家啊足欢喜个，直接感谢所有个人。各个选手拼尽全力想赢得比赛，卯足全劲拉绳索，虽然没有得到理想成绩，但其精神虽败犹荣。这场劳工运动大会参加的劳工朋友来自社会各界，议员曾正言认为运动跟工作一样重要，鼓励劳工朋友应养成运动习惯，才能有强健的体魄，在工作上好好表现，在家庭成为家人的后盾。咱呢60周年的这南投县的总工会，由咱廖理事长领导之下，今日所有有39个团队，啊，咱呢南投
县政府林明进对这个劳工方面真正重视，一年比一年更加好。啊，我嘛真正重视这个劳工这个区块，所以咧，我绝对会极力甲咱的县长、县政府争取咱的劳工的应有的这个福利，啊，更加好的这个福祉，吼啊，咱的直接希望讲吼。咱所有的这个做全南投县的这个总工会，所有这些运动选手，啊，咱只要所有这些这个劳工朋友，平常呢爱多运动，咱爱运动，才有人生才彩色的。啊，今日吼参加真济的趣味竞赛，啊，搁伫咱的南投高中这办吼，这环境上好。啊，今日的时吼，所有的参加的人员将近差不多。千外，用讲吼，这阵容嘛真正浩大啊！这个拄只馆长嘛讲起，明年吼，这个运动，这个会过一年比一年更加好，一年比一年更加精彩啊！平常多爱运动，运动若好，身体若好，咱的家庭社会绝对幸福过美满。对于县府及南投总工会共同合办此次大会的用心及辛劳，议员也特别说声感谢。也盼明年的劳工运动大会能扩大举办，让县内的劳工朋友们能一起动起来。我身为一个劳工的议员吼，啊，我看到咱劳工朋友今仔日的劳工运动会，我个人非常欢喜。啊，我嘛希望讲啊，咱总工会咱的廖理事长，啊，佮有咱南投馆长，咱的林县长，啊，佮有啊上辛苦的社会及劳动处咱的处长林处长，你辛苦。我啊希望明年这个劳工的运动会会将佮扩大啊来换取咱劳工的快乐的活力吼。啊，劳工朋友加油！南投县劳工运动，我为恁行。啊，我相信咱一步一开，愈行会愈好，甲咱劳工朋友的权益、劳工朋友的活力来讲的到咱大南投。而县府每年都向劳动部争取补助办理这项活动，是全国唯一持续办理劳工运动会的县市，多年来已成为南投县重要的劳工大型活动之一。议员洪明科对于县府积极举办活动的用心非常赞赏，也盼县府未来能多多重视劳工福利及权益。啊，咱这劳工运动会吼，啊，今年是第60周年啊，吼，60周年吼，是咱南投县的总工会咧，啊，来举办咱今年度的运动会，劳工运动会吼，总共咧咱南投县有39位单位吼，的工会来参加着咱今日劳工运动会吼，由咱的总工会理事长吼，廖理事长啊来计划来策划，啊来咱南投县咱的社会处吼，那林处长跟咱的各处来合作之下咧，啊，今日劳工运动会。呈现的这个这么大的盛况呢，这是真正无简单的。尤其呢，会知吼，看到所有的劳工朋友呢，大家进场呢，大家精神呢，拢饱满的，这就表示呢，咱南投县呢，咱的劳工呢，真正优秀，啊，真正好。啊，这呢嘛是爱感谢着咱南投县的大家长林馆长、林明珍馆长吼，对咱劳工的付出，对咱劳工的照顾吼，啊，这真正是咱的一个真正好的馆长。啊嘛，麻烦着。咱林馆长啊，会用甲中央会用来配合，甲中央会用来争取咧咱的劳工的福利咧。因为即摆一日一休咧，对这劳工有当时也真正吼，真正无公平咧。所以伫只阿哥也要呼吁着咱南投县政府，会用对咱这劳工咧，会用来发声，会用来争取因更加好的权益、甲权利安尼吼。啊，伫只吼阿哥啊，祝咱今日大会成功，啊嘛祝福咱所有咱39单位，咱各单位咧拢会用摕到上好的名声、上好的成绩。议员黄文君也到场为劳工选手们加油打气，也呼吁劳工朋友们要经常运动，才能保持身体健康。福利奖赏，恭喜！一年一度的哈劳工运动会在我们南投高中举办。那这些劳苦功高的劳工真的很辛苦，希望说各界能为这个劳工想一想，让他们有很好的休息，也有很好的休闲空间。像今天能出来运动，对他们大家都是很好的。
我们每年的劳工运动会哈，对劳工来讲，他们都是劳动而没有运动，借这个机会让一些劳工能出来走一走，对身心也很好，让他们说不一定要说争取第一名，但是大家都尽力了，祝福这些劳工哈，每一个人都常常可以出来运动，不是劳动。各企业有劳苦功高的劳工，辛勤努力付出，才有今日稳定的基础。议员张志明希望各界应多为劳工着想，议员也承诺将全力支持劳工，为劳工争取应有的权利。我想长期以来，咱伫南投县所看到的，因为咱本身就是一个观光的大县，啊嘛是一个农业的大县。但是长期以来，咱的劳工朋友的权益、劳工的问题，一直互人漠视。啊，当然也是也许是提供伯啊的安排。志明经过了咱高雄市啊，真侪劳工的运动，真侪劳工啊前辈教育。甲指导之下吼，啊，我有机会转来甲咱南投。啊，当我转来的时阵，啊，我也看到咱劳工离咱县政府，咱无劳工局嘛无劳工处，啊，所以讲我就大胆，啊，就提出一个要求吼，要求有咱的劳工的局处，咱的处长马上就跟我协调，啊，咱县长啊马上来承诺，看要安怎来协调进行，啊，最后咱决定。把咱的社会厝内底，搁加一个劳动啊，劳工就对啊哈，劳动处啊，有种种的协调之下，我相信有进步，就是有一个能量的提升啊，所以讲我最后接受到啊，这咱这管委的前辈啊来甲提来讲，咱一步啊，社会及劳动处已经成立吧啊，我即嘛唔盲讲，足济劳工的运动，足济劳工的权益会当咱南投县来继续营造起来，真真正正全心全力，甲劳工的运动哦，甲别个县市同款。啊，咱嘛唔忙，劳工朋友，咱做一拼吼。伫拼的过程当中，凡是一步是小小一步，但是要甲大家讲，前进就是力量，前进的力量是架构在你甲我的身躯。只要咱团结，劳工的力量会伫咱南投县愈看愈现愈明。做伙加油，加油！对于劳工朋友们的辛苦付出，议员赖燕雪除了表达感谢之意，也期盼未来所有劳动界的朋友们都能够参与此盛会，并也鼓励劳工朋友们多参加正当休闲活动及规律运动，才能永保安康。南投县一年一度的我们的劳工运动大会如期来展开，我想我们的劳工朋友们呢参与度相当的踊跃。那么县政府举办这个劳工运动大会，无疑是希望我们劳工朋友呢辛苦的在职场工作之余，也要健康的身体。那么在这边也要感谢来自咱劳工界的朋友吼，南投县有恁肯定，有恁的付出甲拍拼，才有今日的经济基础。所以燕雪非常的感谢我们劳工朋友的付出，未来我们会站在我们劳工的角度做你们的后盾，大家一起来努力，为我们的职场的权益也好，还是我们的一个公安也好，大家一起来努力，替我们的劳工朋友争最高的一个权益。所以燕雪也借这个机会呢，要祝福我们劳工朋友们身体健康，家庭和乐，有你们真好。会场除了有拔河和分龄计时赛跑外，还有多项趣味竞赛，现场并提供免费按摩，让劳工朋友们能够多活动筋骨，纾解压力。期盼每年的劳工运动大会举办下，能有效促进劳工健康，也让劳工朋友们借此互相交流，凝聚共识。民意新闻林佳慧、庄明君专题采访报道。